全球异变，神话降临。基督教的天使带来的是瘟疫，佛教的金刚化身为毁灭冥王。世界各地信徒越多的神明降临后造成的灾难越恐怖，人类陷入了信仰崩塌的绝望末日。刚继承破败动物园的我就被《山海经》系统绑定，告知动物园才是真正的神兽培育基地。园内的动物都是拥有稀薄上古血脉的一种，那股铁锈味顺着风钻进我的鼻腔，不是动物园里铁笼生锈的味道，是血。我站在爷爷留下的这座青野市濒危动物生态园门口，手里攥着一串叮当响的钥匙，还有一份烫手的继承文件。门口的牌匾木头都烂了一半，生态园3个字长满了青苔，只剩濒危动物4个字，像个不怎么好笑的笑话。濒危的不是动物，是这座动物园，还有我即将破产的第2代园长曹成。天阴的像一块准备下锅的猪肝，墨沉沉的，压得人喘不过气。街上没人，一个都没有。商店的卷帘门拉着，路边的汽车撞得东倒西歪，车窗碎得像蛛网。一张报纸贴在积水的地面上，头版的大标题湿了一半。神迹降临全球，各地目击天使。我把钥匙插进锈迹斑斑的锁孔，用力一拧，发出牙酸的咯吱声。大门推开，一股更浓的骚臭味混合着泥土的气息扑面而来。这是动物园独有的味道，我闻了20年。远处猴山上传来几声尖锐的叫唤，我深吸一口气，迈步进去。就在我的脚踏入园内的一瞬间，一道刺目的白光从城市中心冲天起，捅破了厚重的云层。那光柱圣洁宏大，带着某种不容置疑的威严。紧接着，一道模糊的人形光影在光柱顶端展开了翅膀，3对6只天使。我喃喃自语，手里的钥匙串掉在地上，发出清脆的响声。街角的扩音喇叭里，一个女人带着哭腔的狂热的尖叫声断断续续的传来。神，是神来拯救我们了，哈利路亚！但那声音很快就变成了凄厉的惨嚎。我看见那片圣洁的白光所笼罩的区域，一栋栋高楼如同被点燃的蜡烛，悄无声息的融化、扭曲、坍塌。无数细小的黑点从崩塌的建筑里涌出，像一群被惊扰的蚂蚁。那是人，他们在光芒中奔跑、挣扎，然后一个个化为飞灰。瘟疫不是拯救，是净化。一种冰冷的、黏腻的感觉顺着我的脊椎骨爬了上来。世界疯了！就在这时，一个冰冷的、不带任何感情的机械音直接在我脑子里响了起来。检测到末世降临，神话坐标开启，信仰体系正在崩塌。筛选唯一契合单位，华夏文明圈，山海经神话谱系，绑定开始。我眼前一黑，整个世界都在旋转。山海经神兽培育系统绑定成功，宿主曹成。绑定地点青野市濒危动物生态园，唯一指定神兽培育基地。新手任务发布，唤醒第1只拥有上古血脉的神兽遗种。我扶住身边那棵掉光了叶子的老槐树，才没让自己倒下去。脑子里的声音清晰的不像幻觉。神兽，山海经。我抬头看着远处那尊散发着死亡光辉的6翼天使，又低头看了看这座连猴子都快养不起的破败动物园。这他娘的才是我听过最不好笑的笑话。脑子里的机械音消失后，留下的只有耳鸣。我晃了晃头，试图把那不真实的幻听甩出去，但一个半透明的蓝色光幕像手机屏幕一样固执地悬浮在我眼前。宿主曹成，年龄22，身份山海经系统唯一宿主，神兽培育基地园长。绑定基地青野市濒危动物生态园，基地等级 LV.0， 灵气浓度 0.001%， 一穷二白，百废待兴。拥有神兽0，信仰值0。我伸出手想去触摸那块光幕，手指穿了过去，什么也没碰到。幻觉，一定是压力太大了。继承动物园的债务，加上这末日一样的鬼天气，让我产生了幻觉。我捡起地上的钥匙，准备先去看看园里的动物，这是爷爷留给我唯一的东西，我不能让他们饿死。瓜娃子，瓜娃子，发啥呆？开饭了！一声熟悉的公鸭嗓子一样的叫声从旁边的鹦鹉馆里传来。是文熙，我爷爷养了10年的玄凤鹦鹉，也是这座动物园里唯一会说话的家伙。我走到鹦鹉馆前，透过脏兮兮的铁丝网，看见文熙正在食槽边上跳来跳去，头顶那撮黄色的呆毛一起一伏。吵什么吵？就你饿得快！我没好气的回应，准备去仓库拿鸟食。就在我的目光落在文熙身上的瞬间，脑子里的机械音又响了。检测到稀薄上古血脉，物种玄凤鹦鹉，
姓名文熙，血脉谱系虫鸣鸟，稀薄度 99.99%， 状态未觉醒，觉醒条件宿主的一滴精血。我脚步一顿，死死盯着笼子里的文熙。虫鸣鸟，那不是《山海经》里记载的神鸟吗？据说双目重瞳，能驱逐妖魔鬼怪。文熙，这只除了会骂瓜娃子和吃瓜子之外一无是处的肥鹦鹉，是众鸣鸟后裔。荒谬！可眼前的蓝色光幕，还有脑子里清晰的声音，都在告诉我这是真的。外面那尊天使的光芒愈发炽盛，城市的哀嚎声隔着这么远都能隐约听见。世界已经不讲道理了，我还需要讲什么道理？死马当活马医吧。我走到仓库，没找鸟食，而是翻出了一个生锈的工具箱，在里面找到一把小刀。回到鹦鹉馆，我看着在笼子里上蹿下跳的文熙。文熙，过来。干啥？拿吃的来，瓜娃子。他歪着脑袋，用黑豆似的小眼睛瞅着我。我没说话，用小刀在指尖上轻轻划了一下，血珠渗了出来。我把手指伸进笼子的铁丝网缝隙里，吃了它。文熙瞅了瞅我的手指，又瞅了瞅我，眼神里透着一股子你是不是傻的意味。有病，不吃手，吃瓜子。他扑腾着翅膀跳到笼子另一头去了。我有点尴尬，这跟剧本不一样啊。我耐着性子把手指凑到他的食槽边，将血珠滴了进去，正好落在几粒小米上。不吃拉倒，我收回手，准备找块布把伤口包上。文熙歪着头瞅了瞅食槽里那颗染红的小米，又瞅了瞅我。他犹豫了一下，跳了过去，伸出弯钩似的鸟喙啄起了那粒米。他把米吞了下去。下一秒，文熙整个鸟都僵住了。他身上的灰色羽毛开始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发生变化，一圈淡淡的青色光晕从他体内散发出来，紧接着那光晕变成了刺目的金色。嘎一声嘹亮的，完全不同于以往公鸭嗓的啼鸣从他喉咙里爆发出来。那声音高亢清越，带着一股穿透一切的力量。鹦鹉馆的玻璃窗哗啦一声全部震碎。文熙的身体在金光中膨胀，原本只有巴掌大的体型瞬间长到了一只雄鹰大小。灰色的羽毛尽数褪去，取而代之的是一身泛着青铜光泽的华丽翎羽。最惊人的是他的眼睛，原本黑豆一样的小眼睛，此刻变成了两轮燃烧的金色太阳。仔细看去，每一只眼睛里竟然都有两个瞳孔。重瞳！丁，恭喜宿主成功唤醒第一只神兽遗种玄凤鹦鹉文熙，已觉醒上古血脉虫鸣鸟，天赋破邪之瞳，可看穿并破除一切虚妄伪神。系统奖励新手大礼包一份，已发放至储物空间。基地等级提升 LV.1， 灵气开始缓慢复苏。金光散去，体型变大的文熙站在栖架上，歪着脑袋，用那双重瞳金眸看着我。他张了张嘴，一道沉稳又陌生的声音在我脑海中响起，不再是通过空气传播。我是谁？我看着他，又看了看自己还在渗血的手指，喃喃道：“你是文熙，也是众鸣鸟。”文熙，或者说众鸣鸟，用那双金色的重瞳打量着我。他的眼神不再是之前那种傻乎乎的样子，而是充满了审视和一丝古老的威严。曹晨，他在我脑海中发问，声音带着一丝不确定。是我，我点了点头，心里翻江倒海。这感觉太怪了，就像你养了10年的哈士奇，突然有一天开口跟你讨论哲学。神兽已觉醒，与宿主建立精神链接，可进行意念交流。系统冰冷的声音适时地解释了一句：“你的眼睛有什么感觉？”我问。文熙沉默了片刻，似乎在适应新的身体和能力。他转过头望向动物园外那道连接天地的白色光柱。脏，一个字从他嘴里吐出来，简单直接。什么脏？那个发光的东西。文熙的声音透着一股天生的厌恶。外面是光，里面是躯，无数扭曲的哀嚎的灵魂被它连在一起，做成了那副空壳子。嘘！我顺着他的目光看去，在我眼里，那依旧是圣洁的、散发着柔和光芒的天使。你看得见他的本体？看得见。文熙的声音很平静。它的核心是一块黑色的石头，上面刻满了密密麻麻的眼睛，那些光就是从眼睛里射出来的。被光照到的人，灵魂会被抽走，身体变成它的养料。我后背的汗毛唰的一下全竖了起来，脑子里那块光幕突然跳动。神兽天赋破邪之瞳，效果1，被动看穿一切伪神
邪祟的伪装，洞悉其本源。效果2：主动，消耗灵力，发动破邪神光，对伪神、邪祟造成巨大伤害，有净化、驱逐效果。你能攻击他吗？我按捺住心头的震动，追问。文熙的重瞳里金光闪烁了一下。太远了，而且我感觉身体里空空的，没什么力气。提示：神兽施展天赋需要消耗灵力。目前基地整级 LV.1， 灵气复苏缓慢，神兽无法快速恢复灵力。我明白了，就像手机有了 5G 信号，但电量只有 1%。新手大礼包，我记起系统的奖励，心念一动，打开。新手大礼包已开启，恭喜宿主获得1灵气种子乘1，可选择一块区域，大幅提升灵气浓度，加速神兽成长与恢复。2信仰值 X100点，系统通用货币，可用于升级基地、解锁功能等。3动物血脉图谱初级，可查看方圆1公里内所有动物的血脉信息。好东西，尤其是灵气种子和信仰值。系统，灵气种子怎么用？请宿主选择播种区域，推荐区域，动物园核心区。我毫不犹豫，就种在动物园正中央那片空地上。那里原本是个小广场，有个干涸的喷泉。灵气种子已播种。话音刚落，我感觉脚下的大地轻微的颤动了一下，一股肉眼看不见但能清晰感觉到的清新气息从广场的方向弥漫开来，像是雨后初晴的森林，混杂着泥土和青草的味道，吸进肺里，连日来的疲惫和紧张都舒缓了不少。动物园里那些枯萎的树木枝头竟然冒出了一点点嫩绿的新芽。栖架上的文熙舒服地抖了抖羽毛，他身上的青铜光泽似乎更亮了一些。这股气很舒服，他的声音透着一丝愉悦。力量在恢复。我打开系统面板，基地的数据已经变了。基地等级 LVE 灵气浓度 1.5%， 核心区域浓度 10%， 效果立竿见影。接着我看向那100点信仰值。信仰值可用于升级基地建筑，解锁系统商城，兑换特殊物品。我尝试着点开一个可升级的选项。动物园大门当前为反铁，防御力等于5，可升级为青石兽门，防御力等于50，需消耗信仰值10点。是否升级？我立刻选择了是。动物园外那扇锈迹斑斑的铁门在一阵微光中迅速分解重组，铁锈剥落，铁栏杆扭曲融合，最后变成了一座3米高5米宽的青石大门。门上雕刻着模糊的异兽图案，古朴厚重。青石兽门附带兽威效果，对心怀恶意的生物有震慑作用，安全感瞬间提升了不少。我把目光转向最后一个奖励，动物血脉图谱。动物血脉图谱初级，是否激活？激活。一瞬间，我的视野仿佛被赋予了某种滤镜。我看向猴山，一群猴子头顶上冒出了灵明石猴，稀薄度 99.999% 的字样。我看向水池，几只懒洋洋的乌贼石坝下，稀薄度 99.9999%。我甚至看见一只从脚边爬过的蚂蚁，头顶都挂着距离仪，稀薄度忽略不计的标签。整个动物园在我眼中变成了一个巨大的基因宝库。虽然那些血脉稀薄的几乎可以忽略不计，但这证明了系统说的是真的。这里的每一个动物都是拥有上古血脉的一种。我，曹成，现在是这座神兽培育基地的园长。我再次望向远处那尊带来死亡的天使，心里的恐惧正在一点点被某种滚烫的东西所取代。这个疯狂的世界或许也是一个前所未有的机会。城市里的广播响了，断断续续，不是以前那种放着音乐和新闻的电台，而是一个男人的吼声带着电流的滋啦声。所有幸存者请注意，已在城东体育中心建立临时庇护所。重复，所有幸存者。声音被一声巨大的爆炸声打断，然后就只剩下沙沙的电流音。城东体育中心。我打开手机，没有信号，电力系统似乎也瘫痪了，只有少数地方还亮着应急灯。我所在的动物园在城西和城东隔着大半个城市，中间就是那尊6翼天使所在的市中心。想去体育中心，就得从那片死亡区域的边缘绕过去。要去吗？文熙的声音在我脑中响起，它落在了我的肩膀上，沉甸甸的。
我能感觉到他的目光同样在注视着城东的方向。不去，我回答得很干脆。为什么？那里有很多人。人多的地方，麻烦就多。我拍了拍他的爪子，而且，你觉得他们的枪炮对那个发光的大区有用吗？文熙沉默了，他用破鞋之瞳看得比我清楚，自然知道答案。连环的爆炸声和零星的枪声从远处传来，像是在给我的话做注脚。人类的武器在伪神面前显得那么无力。我们的首要任务是活下去，然后把你，还有园里这些未来的神兽们养起来。我指了指猴山上那些抓耳挠腮的猴子，还有远处狮虎山里传来的低吼。这儿才是最安全的地方，至少在把动物园打造成真正的神话禁区之前，闷声发大财才是王道。我开始盘点园里的物资，爷爷还算有远见，仓库里囤积的动物饲料足够撑3个月。后山还有一口井，水源不成问题。最重要的是，这里与世隔绝，高高的围墙和偏僻的地理位置形成了一个天然的屏障。我把工具箱拎回仓库，路过园里那棵最老的大槐树时停下了脚步。树上蹲着一只乌鸦，通体漆黑，羽毛在阴沉的天光下却泛着一种金属般的光泽。它很安静，不像别的鸟那样叽叽喳喳，它只是静静地看着我，眼神锐利。我认识它，它是黑川，一只不知道从哪儿飞来的野乌鸦，在动物园住了好几年了。爷爷说乌鸦不吉利，想赶走它，但每次它都能再飞回来。久而久之，也就由它去了。此刻，我激活了动物血脉图谱，一行金色的文字在乌鸦的头顶浮现。物种：乌鸦，姓名：黑川，血脉谱系：三足金乌，稀薄度 99.98%， 状态：未觉醒，受灵气滋养，正在缓慢苏醒。我的心脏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攥了一下。三足金乌，神话里那可是太阳的化身，是帝俊的儿子。比起众鸣鸟，三足金乌的名头更加如雷贯耳。这只沉默寡言的乌鸦竟然有如此恐怖的血脉。我注意到它的状态和文熙不同，受灵气滋养，正在缓慢苏醒，是因为那颗灵气种子的缘故吗？我站在树下，仰头看着黑川，他也低头看着我，眼神里没有恐惧，也没有亲近，只有一种纯粹的审视。肩膀上的文熙不乐意了。看什么看？一只黑煤球。再看，把你的眼珠子啄下来。他朝着黑川发出一声威胁的提名。黑川连眼皮都没动一下，依旧静静地看着我。这种无视比任何反击都让文熙恼火。他扑腾着翅膀就要飞过去干架，我一把按住他。老实点，我对文熙说，眼睛却一直盯着黑川。这只乌鸦给我一种很特别的感觉。如果说文熙是跳脱的矛，那黑川就是沉静的盾。不，或许不是盾，而是藏在鞘里的刀。我没有像对文熙那样急着去用精血唤醒他，既然他能靠灵气自行苏醒，那就等等看。我有一种预感，强行唤醒未必是最好的选择。天色越来越暗，不是黑夜来临的那种暗，而是整片天空都被一种灰黑色的烟尘笼罩了。那是城市中心无数建筑和生命化为飞灰后升腾起来的骨灰，空气中的血腥味和焦糊味更重了。一场末世的大雪开始飘落。我拉了拉衣领，转身走向宿舍。我需要休息，需要好好规划一下如何在这片废墟之上建立起我的山海经。夜里我没睡踏实，窗外城市的方向时不时会亮起一团火光，然后是沉闷的爆炸声，像一场不会停歇的雷暴。我躺在床上睁着眼睛，脑子里全是那块半透明的系统光幕，神兽、血脉、信仰值，一切都像一场光怪陆离的梦。直到肩膀上传来文熙均匀的呼吸声，我才确定这一切都是真的。这家伙自从进化后就粘上我了，睡觉都要蹲在我枕头边上。快天亮的时候，我才迷迷糊糊睡着。嘎！一声尖锐高亢到几乎要刺破耳膜的啼鸣，将我从梦中惊醒。不是文熙，这声音里带着一股灼热、霸道的气息。我猛地坐起来，心脏狂跳。文熙也惊醒了，他炸着毛冲到窗边，警惕地望着外面。什么东西？天还没亮，但动物园里却被一种金色的光芒照得如同白昼。光源来自那棵老槐树。我冲出宿舍，只见老槐树的树顶，一团篮球大小的金色火球正在熊熊燃烧。那不是普通的火焰，它不发散，不摇曳，就像一颗被固定在那里的小小的太阳。所有的光和热都源自那里。黑川那只乌鸦就站在这团火球的中央，它被金色的火焰包裹，却毫发无伤。它的羽毛在火焰的映衬下黑得更加纯粹，边缘处隐隐有金色的纹路在流动。它的身体也在发生着变化，原本只有2只爪子，此刻在它的腹部下方，第3只金色的如同琉璃铸成的爪子正在缓缓地从羽毛中伸出。三足金乌，它在自行觉醒。
丁，乌鸦，黑川，已成功觉醒上古血脉，三足金乌。天赋，太阳真火，可操控至阳至刚的太阳神火，焚尽万邪。由于神兽自行觉醒，血脉纯度提升，宿主获得额外奖励，天赋共享初级。恭喜宿主获得天赋太阳真火为宿主可借用三足金乌的力量，在掌心凝聚一小团太阳真火，持续时间10秒，冷却时间24小时。系统提示音接连响起，我摊开自己的右手，心念一动，一小撮金色的火焰凭空在我的掌心燃起。它并不灼热，反而有一种温暖的感觉，像握住了一块暖玉。但这小小的火苗里蕴含着一种让我心悸的毁灭性的力量，这就是太阳真火。树顶上光芒渐渐收敛，所有的火焰都倒卷回黑川的体内，消失不见。他还是那只漆黑的乌鸦，只是腹下多了一只不太明显的金色爪子，眼神也变得更加深邃。他张开翅膀，从树上飞了下来，落在我面前的地上。没有像文熙那样建立精神链接，他只是歪着头看着我。然后他低下头，用鸟喙轻轻啄了啄我的裤脚，这是一个表示臣服的姿态。又来一个抢饭碗的！文熙不爽地嘀咕了一句，从我肩膀上飞下来，趾高气扬地走到黑川面前，挺了挺胸膛。新来的懂不懂规矩？叫声大哥来听听。黑川瞥了他一眼，眼神平静无波。然后他张开嘴，一小缕金色的火苗在他喙边一闪而逝，周围的空气瞬间变得灼热干燥。文熙身上的青色羽毛都卷曲了一下，他怪叫一声，嗖的一下窜回我的肩膀上，把脑袋埋进了我的脖子里，再也不敢出声了。实力才是硬道理，看来这个家里谁是老大已经很清楚了。我看着黑川，心里多了一份沉甸甸的底气。如果说虫鸣鸟的破邪之瞳是顶级对单法术攻击，那么三足金乌的太阳真火就是毁天灭地的范围魔法伤害。一个负责侦查和精准打击，一个负责清场和威慑。我的神兽动物园终于有了最初的攻防体系。就在这时，动物园那扇新换的青石大门外传来了一阵凌乱的脚步声和粗重的喘息声。有人来了。队长，前面好像有座建筑。一个年轻的声音压抑着喘息和恐惧。闭嘴！想把那些东西引来吗？另一个沉稳的声音低声呵斥。我站在大门内侧，通过门缝向外观察。门外是5个人，他们穿着破烂的作战服，身上沾满了血污和泥浆，一个个狼狈不堪。为首的男人大概30岁，国字脸，寸头，眼神警惕地扫视着四周。他的手里紧紧握着一把消防斧，斧刃上还挂着暗红色的血块。他们身后不远处，街道的拐角，几道蹒跚的人影正在游荡。是尸人。这是幸存者们对那些被伪神光芒照射后没有立刻化为飞灰，而是变成行尸走肉的人的称呼。他们没有理智，没有痛觉，只对活人的气息有着疯狂的渴望。那里是动物园。一个队员看着门上濒危动物4个字，有些不确定。管他是什么，先进去躲躲。为首的男人做了决定。阿飞，你去看看门。那个叫阿飞的年轻人点点头，小心翼翼地靠近青石兽门。他伸手想要推门，就在他的手即将触碰到大门的瞬间，门上雕刻的异兽图案，眼睛部位突然亮起一抹微弱的红光，一股无形的威压从门上散发出来。阿飞像是被电击了一样，惨叫一声，踉跄着倒退了好几步，一屁股坐在地上，满脸骇然。怎么回事？队长正武立刻上前将他扶起，警惕地盯着大门。门上有东西。阿飞的声音都在发抖。胡说八道！正武眉头紧锁，他不信邪，自己上前一步，握紧消防斧，准备强行破门。我没有阻止，我也想看看这兽威的效果。正武深吸一口气，手臂肌肉奋起，抡起消防斧，狠狠地朝着门缝劈了下去。当一声巨响，消防斧砍在门上，只留下了一道浅浅的白印。正武的虎口却被震得鲜血淋漓，整条手臂都在发麻。他震惊地看着这扇门，这哪里是石头，简直比钢板还硬。队长，队员们都围了上来，脸上写满了不安。就在这时，他们身后传来一声非人的尖锐的嘶鸣，一道黑影从街道尽头的楼顶上无声无息地滑翔而下。那东西长着人的身躯，背后却有2只腐烂的如同蝙蝠一样的肉齿。他的脸上没有五官，只有一个不断开合的长满利齿的口气。告死天使！正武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这是6翼天使的次级造物，是伪神的爪牙，专门猎杀落单的幸存者。他们速度极快，力量极大，寻常的枪械都很难对他们造成有效伤害。更可怕的是，他们的嘶鸣能吸引来大量的尸人。
果然，街道上原本还在游荡的诗人，听到嘶鸣后，全都调转方向，朝着动物园门口蹒跚着冲了过来。快，想办法开门！郑武焦急的嘶吼，他知道被这东西盯上，他们死定了。几个人发疯似的撞门，用武器砍门，但青石兽门纹丝不动，绝望笼罩了他们。告死天使缓缓落地，他那没有五官的脸转向郑武等人，口气里发出咔嗒咔嗒的声响，像是在嘲笑。他抬起一只利爪，准备享受自己的猎物。我看着这一幕，知道不能再等了。这些人或许是我获得第一批信仰值的来源。我心念一动，开启了系统的直播功能。直播功能已开启，默认连接至全球未受干扰的公共网络频道。直播间名称已生成。末世，来自东方神话禁区的直播。一个虚拟的摄像头出现在我身边，将门外的一切清晰地记录下来。然后我清了清嗓子，对着肩膀上的文熙下达了第一个命令：文熙，给外面的朋友们打个招呼。收到。文熙在我脑海里回了一句，透着一股子兴奋。他从我肩膀上振翅而起，青色的身影如同一道闪电，瞬间穿过大门的缝隙，出现在郑武等人面前。他悬停在半空中，体型不大，但那身泛着青铜光泽的羽毛和那双燃烧着金色火焰的重瞳，让他在一瞬间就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包括那只告死天使。郑武等人已经绝望地闭上了眼睛，准备迎接死亡，但预想中的攻击迟迟没有到来。他疑惑地睁开眼，然后就看到了这辈子都无法忘记的一幕：一只漂亮的、从未见过的金色大鸟正与那只恐怖的怪物对峙。鸟，他身边的队员阿飞下意识地喃喃出声。那只告死天使似乎也被这只突然出现的鸟激怒了，他放弃了郑武等人，发出一声尖锐的嘶鸣，朝着文熙猛扑过去。他的速度极快，在空中拉出一道黑色的残影。郑武的心提到了嗓子眼。然而文熙只是静静地悬在空中，连翅膀都没有扇动一下。就在告死天使的利爪即将触碰到他的瞬间，文熙那双金色的重瞳光芒暴涨。破邪，一声清越的啼鸣响彻云霄，两道肉眼可见的金色光柱从他的双瞳中爆射而出，精准的轰击在告死天使的身上。滋了，像是烧红的烙铁烫进了牛油里。告死天使发出一声凄厉到不似生物能发出的惨嚎，他身上的黑色角质层在金光的照射下如同冰雪般迅速消融，冒出大片的黑烟。他那原本无往不利的利爪在接触到金光的一刹那就直接化为了飞灰。轰！告死天使庞大的身躯倒飞出去，狠狠地撞在后面一栋楼的墙壁上，将墙体砸出了一个大坑。他挣扎着想爬起来，但身上被金光照射过的地方留下了一个巨大的、前后通透的窟窿，黑色的血液和腐肉不断地从伤口处流下。他没能再站起来，身体抽搐了几下，就彻底不动了。秒杀！一只让郑武他们这样身经百战的战士都感到绝望的怪物，就这么被一只鸟一个眼神给秒杀了。郑武和他的队员们全都石化在了原地，他们张着嘴，瞪大了眼睛，大脑一片空白。世界观在这一刻被彻底击碎，然后重塑。与此同时，我的直播间里也炸开了锅。直播间人数17，最开始只有10几个因为网络波动偶然点进来的幸存者。当文熙出场时，弹幕还很稀疏。这是什么直播？电影特效吗？这鸟 P 的不错啊。哦，上帝，外面那些是食尸鬼吗？这个主播在什么鬼地方？P 图，楼上的你没经历过末日吧？这是实景，这主播不要命了。但当文熙用破邪之瞳秒杀告死天使的那一刻，整个直播间都静止了。几秒钟后，弹幕井喷似的爆发出来。那是什么？激光眼 ！My God， 那只告死天使就这么蒸发了。这不是特效，这不是特效，我亲眼见过那东西，一整个小队的兵都拦不住他。这只鸟是什么？京城包租婆，这鸟哪儿买的？多少钱？我出10根金条。直播间的人数开始以一个恐怖的速度向上攀升。直播间人数58，直播间人数121，直播间人数345。门外，郑武终于从巨大的震撼中回过神来。他看了一眼地上告死天使的尸体，又看了一眼悬停在空中如同神奇般的青色大鸟。他突然明白了什么。这扇坚不可摧的石门，这只拥有神力的鸟，这里不是普通的动物园，这是一个他无法理解但却能带给他们生机的地方。他朝着大门的方向单膝跪了下来，声音因为激动而颤抖：大师，求您救救我们！他没有看到我，但他知道门后一定有人。这只神鸟不可能是野生的。郑武的动作提醒了他身后的队员们，他们如梦初醒，纷纷跟着跪了下来，朝着大门的方向磕头：求求您救救我们！大师，让我们进去吧。他们的声音里充满了劫后余生的庆幸和对未知的敬畏。但危机并没有解除，告死天使虽然死了，可他临死前的嘶鸣已经引来了大量的诗人。街道的四面八方
蹒跚的身影越来越多，黑压压的一片，少说也有上百只。他们堵死了所有的退路，一步步的朝着动物园大门逼近。郑武等人的心又一次沉了下去。那只神鸟是很厉害，可它能对付得了这么多怪物吗？别吵！一个年轻平淡的声音从门后传来。这是我第一次开口。郑武等人立刻噤声，紧张的等待着我的下文。我没有理会他们，而是将目光投向了井边的黑川。该你上场了。黑川抬起头看了我一眼，他的眼神依旧平静，但深处似乎有一簇金色的火焰在跳动。他没有像文熙那样发出嘹亮的啼鸣，只是默默地张开翅膀。下一秒，他化作一道黑色的闪电，冲天而起。他飞得很高，在100米左右的高空盘旋。郑武等人仰着头，不明白这只黑色的乌鸦要做什么。直播间里的观众也同样充满了疑惑。又来一只鸟，这次是黑的。主播是开鸟类养殖场的吗？这只乌鸦感觉有点不一样，说不上来。等等，你们看它的影子，天上有太阳吗？被这条弹幕提醒，所有人才注意到一个诡异的细节。天空依旧是灰蒙蒙的，没有太阳，但这只乌鸦飞过的地方，地面上却留下了一道清晰的，仿佛被烈日灼烧过的影子。就在众人惊疑不定的时候，黑川动了，他在空中发出一声短促沙哑的鸣叫。紧接着，1团、2团、3团、9团刺目的金色火球凭空出现在他的周围，如同9颗小太阳，将整片天空都映成了金色。恐怖的高温瞬间席卷了整个街区，地上的积水吱的一声全部蒸发。郑武等人感觉自己像是被扔进了火炉里，皮肤传来灼烧般的刺痛。他们惊恐的后退，紧紧贴在冰冷的青石兽门上，才感觉好受了一些。那些冲在最前面的诗人就没有这么幸运了。他们在金光的照耀下，身体迅速变得干瘪、焦黑，然后噗的一声自燃起来。那不是普通的火焰，是金色的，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净化力量。黑川再次鸣叫，天空中的9颗太阳如同接到命令的轰炸机，呼啸着向地面坠落。轰轰轰，一连串的爆炸声响起，金色的火焰如同浪潮一般席卷了整条街道。那些密密麻麻的诗人连惨叫都来不及发出一声，就在太阳真火中被烧成了最原始的飞灰。火焰来得快，去得也快，前后不过10几秒钟。当金光散去，街道上已经空无一物，除了地面被烧得一片琉璃化之外，再也看不到任何诗人的痕迹，仿佛他们从未出现过。郑武等人已经彻底傻了，他们靠在门上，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眼神空洞，像是灵魂都被抽走了一样。如果说刚才文熙的表现是震撼，那么此刻黑川的所作所为就是神迹，一种凡人无法理解、无法抗衡的绝对的力量。直播间在经历了短暂的死寂后彻底沸腾，人数已经飙升到了近3000人，而且还在疯狂增长。我刚刚是看到了核弹吗？ Fake. This must be fake. It's impossible. 假的，这一定是假的，这不可能，这不是核弹，这是神话，东方的神话，3足金乌，太阳之子，神学博士。我的天，圣经里的末日审判跟这个比起来，简直就是小孩子的涂鸦，这才是真正的神法。华夏龙魂，哈哈，什么天使？看到没有？这才是我们华夏老祖宗的力量。黑川完成了他的表演，从空中落下，悄无声息地站在我的另一边肩膀上，与文熙一左一右，一青一黑，一动一静，宛如2位沉默的护法。我看着门外失魂落魄的郑武，再次开口，声音依旧平淡：现在我们可以谈谈了。郑武猛地一个机灵，从失神中惊醒，他抬起头看向那扇紧闭的石门，眼神里充满了复杂的情绪，有恐惧，有敬畏，但更多的是一种抓住了救命稻草的狂喜。他整理了一下自己破烂的衣服，站直了身体，用一种前所未有的郑重语气说道：大师，我叫郑武，是血狼佣兵团的队长，我们愿意付出任何代价，只求能进入您的庇护所。他身后的队员们也纷纷站起，脸上写满了恳求。在见识了那毁天灭地的力量后，他们明白，只有这扇门后才是真正的安全之地。外面的世界，无论是伪神还是军队的庇护所，都如同纸糊的一般脆弱。任何代价，我重复了一遍他的话，语气里带着一丝玩味。是，任何代价。郑武斩钉截铁地回答：我们有武器，有物资，我们都是身经百战的战士，可以为您做任何事。武器、物资，我轻笑了一声。你觉得我需要那些东西吗？郑武的脸色一滞。是啊，拥有如此神力的存在，怎么会看得上他们那点可怜的家当？他的心沉了下去。难道对方根本不屑于收留他们这些凡人？不过我话锋一转，我的动物园最近确实缺几个打杂的，铲屎官也行。郑武等人愣住了。铲屎官？给那2只神鸟铲屎吗？这个职位听起来怎么这么奇怪？但郑武反应极快，他立刻躬身道：我们愿意，别说铲屎，就是做牛做马，
我们也愿意。能给神兽当铲屎官，那也是天大的荣幸。别急着答应，我打断了他。想进我的山海境，得遵守我的规矩。山海境，郑武默默记下了这个名字。第一，想要进入，必须贡献信仰值。信仰值？郑武一脸茫然，那是什么东西？不只是他，直播间里的几千名观众也同样充满了好奇。我没有直接解释，而是换了一种说法。你们以前，或者说现在，信仰什么？郑武愣了一下，随即明白了我的意思。末世降临，神话入侵，全世界的人都被迫在各种降临的神明中做出选择。有人信仰带来瘟疫的天使，有人膜拜带来毁灭的金刚，希望能获得神的垂怜。郑武他们也不例外。我们小队里有人信奉主，有人拜过佛。郑武的声音有些艰涩。在这个时代，没有信仰的人很难在绝望中活下去。很好，我点了点头。我的第一个规矩就是，想要进入山海境，就必须彻底放弃你们那些所谓的伪神信仰。伪神？没错，伪神。我的声音不大，但通过直播清晰地传遍了全球的网络角落。在我眼里，不管是长翅膀的鸟人，还是浑身贴金的疙瘩，一切非我华夏神话谱系之神，皆为伪神，皆为邪祟。你们的灵魂被这些伪神的信仰所污染，想进来就得先把这些脏东西洗干净。我的话如同一颗重磅炸弹，在郑武等人心中，在整个直播间里掀起了滔天巨浪。这番言论太霸道，太狂妄了，这是要与全世界所有降临的神话体系为敌。Oh, this guy is crazy. He is declaring war on all gods. 哦，这家伙疯了，他在向所有的神宣战。狂妄，但他有狂妄的资本。那只金乌确实拥有神罚的力量。说得好，非我族类，其心必异。早就看那些长毛鸟人不爽了。郑武沉默了。放弃信仰，对一个末世挣扎求生的人来说，不亚于抽掉脊梁骨。但他想起了那尊天使带来的死亡，想起了那只告死天使的狰狞，那些他们曾经祈求过的神，带给他们的只有灾难和杀戮。而眼前这个神秘的山海境之主，却在庇护同族，两相对比，高下立判。我们愿意。郑武抬起头，眼神变得坚定。从今天起，我们只信奉您，信奉您身边的神兽。丁，检测到目标人物郑武，产生虔诚信仰，贡献信仰值10点。丁，检测到目标人物阿飞，产生虔诚信仰，贡献信仰值8点。一连串的系统提示音在我脑海中响起。我看到系统面板上的信仰值从100瞬间跳到了145。原来这就是信仰值的来源。很好，我点了点头。这只是第一个条件。第二个条件是通过神兽的考验，只有得到山海境神兽的认可，你们才有资格成为这里的一员。神兽的考验。郑武有些紧张地看着我肩膀上一动不动的黑川和另一边梳理羽毛的吻溪，是被那只青鸟的激光眼瞪一下，还是被这只乌鸦的小太阳烤一下？哪个考验听起来都像是送死。考验很简单。我的声音打断了他的胡思乱想。我转身让开了通往园内的小路。吱呀，厚重的青石兽门缓缓向内打开了一道仅容一人通过的缝隙，一股清新的带着草木气息的空气从门缝里涌出。郑武等人精神一振，光是闻到这股味道，他们就感觉连日的疲惫都消散了不少。他们迫不及待地想冲进去。别急，我伸手拦住了他们。考验还没开始。我指了指不远处那座被铁栏杆围起来的小山。猴山，看到那座山了吗？你们需要徒手从山的一头走到另一头，只要能过去，就算你们通过考验。郑武等人顺着我指的方向看去，那是一座假山，不高，大概也就10几米。山上稀稀拉拉的长着几棵树，还有一些公猴子攀爬的绳索和架子，看起来似乎没什么难度。就这么简单？那个叫阿飞的年轻人忍不住问。就这么简单？我点了点头。郑武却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他常年在生死边缘打滚，直觉告诉他，这座看似普通的猴山里藏着危险，但他没有选择。我们接受考验。他沉声回答。很好。我做了个请的手势。郑武深吸一口气，第一个走进了大门。当他踏入动物园的瞬间，整个人都僵住了。这里的空气，他能清晰地感觉到一股精纯的能量顺着他的毛孔涌入他的四肢百骸，身上的伤口传来一阵阵酥麻的痒意，连日的饥饿和疲惫仿佛都被这股能量冲刷走了。跟在他身后的队员们也发出了舒服的呻吟。天啊，我感觉力气都回来了，伤口不疼了。队长，你看，我的伤口在愈合。这就是灵气的效果。对于在末世中挣扎的他们来说，这里简直就是天堂。他们对进入山海境的渴望变得更加强烈了。我没有理会他们的惊叹，只是默默地打开了系统面板。信仰值145点，我调出建筑升级的选项。除了大门、围墙、兽栏、仓库，几乎所有的建筑都可以升级。
但升级这些对目前的处境帮助不大。我的目光落在了基地核心的选项上。基地核心灵气之源，当前等级 LV1， 升级至 LV2 需要信仰值1000点，灵气浓度提升，解锁新功能。1000点还差得远。我关闭了面板，将注意力重新放回正午他们身上。他们已经走到了猴山脚下。就在正午准备踏上猴山的第1级台阶时，山上突然传来一阵骚动。吱吱吱，几十只猴子从假山的山洞里、树杈上窜了出来。这些猴子跟正午印象中的不一样，它们的体型比普通的猴子要大上一圈，眼神里闪烁着红光，充满了攻击性和野性。它们呲着牙，发出威胁的嘶吼，死死地盯着山下的这几个不速之客。正午等人的脸色瞬间变了，他们终于明白这个考验为什么是徒手了。这些猴子在灵气的滋养下，已经不再是动物园里温顺的观赏动物，他们是这山海境的第一道屏障，也是第一批考官。操！这些猴子成精了。阿飞看着山上那些龇牙咧嘴的猴子，头皮发麻。他甚至看到一只体型格外壮硕的猴王，手里掂着一块人头大的石头，正不怀好意地盯着他们。都别慌！正午低喝一声，稳住军心。他将消防斧扔在地上，表示自己遵守徒手的规则。我们是一个整体，互相掩护，一口气冲过去。他做出了最正确的判断。在这种情况下，任何犹豫和分散都会被猴群撕成碎片。冲！正午一声令下，5个人组成一个简易的防御阵型，朝着山上的小路发起了冲锋。吱嘎！猴王发出一声尖叫，山上的猴群如同得到了命令的士兵，瞬间发动了攻击。他们没有直接冲下来肉搏，而是抓起身边的石头、树枝，甚至是自己的粪便，朝着正午等人劈头盖脸的砸了过来。一时间，石头横飞，秽物满天。护住头！正午大吼，他冲在最前面，用自己的身体为后面的队员挡住了大部分的投掷物。石块砸在他的背上、肩膀上，发出沉闷的声响。他咬着牙，一声不吭，脚下的步伐没有丝毫减慢。他们很快就冲到了半山腰，猴群的远程攻击失去了效果。猴王再次发出尖叫，这一次猴子们不再扔东西，而是呲着尖牙，从四面八方朝着他们扑了过来。一场混战瞬间爆发，一个队员被一只猴子扑倒在地，那猴子张开嘴就要朝着他的脖子咬下去。旁边的阿飞眼疾手快，一把抓住猴子的尾巴，将它抡起来，狠狠地砸在了旁边的岩石上。砰的一声，那猴子脑浆迸裂，抽搐了2下，不动了。血腥味彻底激怒了整个猴群，他们变得更加疯狂，攻击也更加猛烈。正午他们虽然是身经百战的战士，但徒手面对这些力气和速度都远超普通野兽的猴子，还是很快就落入了下风。每个人身上都挂了彩，被猴爪抓的到处是血痕。队长，我撑不住了！一个队员的胳膊被猴子咬住，疼得他龇牙咧嘴。坚持住！正午一拳将一只扑向他的猴子打飞，但后背立刻被另一只猴子抓出了3道深可见骨的血痕。他一个踉跄，差点跪倒在地。我站在山下，平静地看着这一幕。文熙在我肩膀上有些不忍，要不帮帮他们？这是考验，我淡淡的回答，连这点程度的野性都无法战胜，他们也没资格留下来。我看的不是他们的战斗力，而是他们的团队精神和求生意志。如果在这种情况下，他们选择抛弃同伴，各自逃命，那就算通过了，我也会把他们赶出去。山海境不需要自私自利的懦夫。混乱中，阿飞被几只猴子合力推下了小路，朝着山下的陡坡滚了下去。阿飞，正午目眦欲裂，他看到阿飞的下方正好是一块尖锐的岩石，如果这么滚下去，阿屁非被开膛破肚不可。他没有丝毫犹豫，放弃了眼前的对手，转身朝着阿飞的方向扑了过去，在半空中一把抓住了阿飞的手。2个人一起挂在了陡峭的岩壁上，上面的猴群居高临下，朝着他们发出胜利的尖叫。剩下的2名队员也被猴群逼得节节败退，眼看就要被淹没。考验似乎要以失败告终了。正午看着下方近在咫尺的坚石，又看了看上面岌岌可危的同伴，眼神中闪过一丝决绝。他对着阿飞吼道：“抓紧我！”然后他用尽全身的力气，将阿飞朝着小路的方向狠狠地甩了上去，而他自己则因为这股反作用力，身体加速向着那块坚石坠落。队长，阿飞和所有队员都发出了绝望的嘶吼。就在这千钧一发的时刻，一道黑影从我身边一闪而过，是黑川。他后发先至，在正午即将撞上岩石的前一秒，用那只金色的爪子轻轻地抓住了他的衣领，然后一甩，正午的身体像一片没有重量的树叶，被稳稳地扔回了山顶的终点。山上的猴群看到黑川出现，全都偃旗息鼓，滋滋叫着退回了山洞，仿佛看到了什么天敌。一场混战戛然而止。正午躺在地上，大口喘着气，看着站在他面前眼神平静的黑川。他知道他们通过了，不是因为他们战胜了猴群，而是因为在最后关头他没有放弃自己的同伴，这才是真正的考验。正午的4个队员连滚带爬地冲到山顶，
他们围在郑武身边，一个个激动的说不出话来。队长，阿飞看着郑武，眼眶都红了。我没事。郑武摆了摆手，在队员的搀扶下站了起来。他走到黑川面前，深深的鞠了一躬。多谢神鸟出手相救。黑川只是歪着头看了他一眼，然后展开翅膀，飞回了我的肩膀，仿佛刚才只是做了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我看着他们5个人，虽然浑身是伤，狼狈不堪，但眼神里却多了一种叫做凝聚力的东西。他们通过了考验，恭喜你们！我走了过去，递给他们几瓶水。从今天起，你们就是山海境的第一批居民。郑武接过水，拧开瓶盖，狠狠地灌了一大口。清凉的井水顺着喉咙流下，仿佛也浇灭了他心中的最后一丝不安。园长，他看着我，改了称呼。您需要我们做什么？先去把伤口处理一下。我指了指不远处的一排平房，那里是员工宿舍，你们暂时住哪？里面有医药箱。至于工作，我顿了顿，动物园里到处都是火，打扫笼舍，准备饲料，修缮围栏，你们看着干就行。是。郑武等人没有丝毫怨言，反而一脸的荣幸，能留在这里干什么都行。他们互相搀扶着，一瘸一拐地走向宿舍。看着他们的背影，我打开了系统面板。新居民入住，解锁建筑，员工宿舍。员工宿舍可容纳居民10人，自带简易医疗设施，提升居民恢复速度。任务完成，招募第一批居民。任务奖励：信仰值200点，解锁新功能灵气图谱。面板上的信仰值一下子涨到了345点。我的注意力被新功能灵气图谱吸引了。系统介绍一下灵气图谱。灵气图谱可显示基地内灵气流动的脉络，并高亮标记出灵气浓郁或异常的节点。宿主可通过图谱更直观地了解和规划基地的发展。我选择了开启图谱，一瞬间，我的视野再次发生变化。整个动物园在我眼中变成了一张由无数蓝色光线交织而成的3维地图。这些光线就是流动的灵气，它们从中心广场的灵气种子处涌出，流向动物园的每一个角落。大部分区域的光线都很稀疏，但在几个地方，光线却异常的密集，形成了一个个明亮的光点。一个是文熙和黑川所在的栖架，一个是猴山，还有一个是在地下。我将图谱的视角拉近，发现那处地下的灵气光点范围极大，几乎覆盖了小半个动物园的地下区域，而且那里的灵气正在以一种奇怪的方式汇集、旋转，形成了一个巨大的漩涡。这是什么？我将意识集中在那个灵气漩涡上，检测到异常灵气聚集点，分析中。分析完毕，该区域为蚯蚓群落栖息地，因受到高浓度灵气滋养，部分蚯蚓产生变异，血脉出现返祖现象。血脉谱系：烛龙，稀薄度 99.99999%， 状态正在向地龙阶段进化。我的呼吸停滞了一瞬。烛龙，山海经大荒北经有云：西北海之外，赤水之北有张尾山，有神，人面蛇身而赤，直目正盛，其名乃会，其事乃明，不时不寝不息，风雨是夜，是主九阴，是谓烛龙。那是能够掌控昼夜、呼风唤雨的创世神器。动物园地下的这群蚯蚓竟然拥有烛龙的血脉，虽然稀薄到了极点，但这已经足够骇人听闻。如果他们真的能进化成烛龙，我不敢再想下去，那画面太宏大，太颠覆了。我感觉自己仿佛正在亲手打开一个名为神话的潘多拉魔盒。我强迫自己冷静下来。烛龙血脉听起来很吓人，但后面还有一个括号，写着稀薄度 99.99999%， 而且状态是正在向地龙阶段进化，说明距离真正的烛龙还差了10万8千里。饭要一口一口吃，神兽也要一只一只养。我关闭了灵气图谱，视野恢复正常。郑武他们已经处理好了伤口，从宿舍里走了出来，换上了我找给他们的干净工装后，几个人看起来精神了不少。园长，郑武走到我面前，手里拿着一张纸，我们刚才盘点了一下，把目前能做的工作都列了出来，您看怎么安排？我接过纸看了一眼，上面用歪歪扭扭的字迹写着打扫、喂食、巡逻、警戒等10几个项目，条理清晰，分工明确，不愧是当过兵的。你们自己安排就好，我把纸还给他，你们比我专业，以后动物园的安保和日常杂物就交给你负责了。我不是一个喜欢管理的人，有郑武这个现成的包工头，我正好可以当个甩手掌柜。是，保证完成任务。郑武进了个不怎么标准的军礼，然后就带着他的队员们热火朝天地干了起来。看着他们忙碌的身影，动物园里第一次有了人气，不再是我一个人的空城。我走到仓库，找到了爷爷留下的一些陈年老酒，在猴山脚下，我撒下了一圈。那些在战斗中死去的猴子尸体已经被郑武他们处理掉了。我对着猴山轻声说了一句：尘归尘，土归土。虽然他们只是动物，但在灵气复苏的时代，每一个生命都值得被尊重。做完这一切，我回到了自己的宿舍。我需要好好研究一下系统。现在我有了345点信仰值，
除了升级建筑，还能做什么？系统商城为解锁，解锁需要信仰值500点。神兽抽奖轮盘为解锁，解锁需要信仰值1000点。一个个都是吞金大户。我把目光重新移回了灵气图谱。既然修隐群落是因为灵气滋养才开始进化的，那我是不是可以人为的干预这个过程？系统，我可以用信仰值催化某个区域的灵气浓度吗？可以。宿主可消耗信仰值为指定区域注入灵气，加速该区域动植物的成长与进化。每10点信仰值可将1平方米范围内的灵气浓度在24小时内提升1倍。这个功能简直就是为我量身定做的金克拉。我的目光不由自主的又投向了那片地下的灵气漩涡。要不要赌一把？一旦蚯蚓群落进化成地龙，对整个动物园的防御体系将是一个质的提升。到那时，我的山海境才算真正有了根基。但345点信仰值全部投进去，也未必能看到什么水花。我有些犹豫。就在这时，一阵急促的警报声从动物园外遥远的城东方向传来。那声音凄厉刺耳，穿透了厚重的烟尘，清晰地传到了我的耳朵里。是军方庇护所的最高级警报，